现在介绍这一款也是一个标靶的一个游戏组哦，叫打嘴猴。那它这个目标物是一只大嘴巴的一个猴子哦，它举手投降。那这一款的造型比较特别，是比较新型的，它是做成一个猎枪的造型，跟那个市面上我们另外商品那个打我鸭是不太一样的哦，它是用那个弹簧式的，它就做个猎枪，感觉比较厉害这样子哦。那一样，它都是属于用那个安全的那个 EVA 的安全的软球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款的球的直径大概是2.6 mm 哦，所以如果你要买补充子弹的话，还是建议直接看公司网站的连结哦，怕你买到，因为有些市面上的球的直径不太一样哦，你买到太大颗它就不相容哦。那直接如果你要补充子弹，就直接看公司的客服或直接看我们，它会有相关连结哦，这样比较不会买错。好，现在先介绍这个主体哦，它这个就是电池装上去哦，3颗，那自行购买哦，开关这样开下去，按下去，它2位数的计数，只要达到之后呢，就会加1分。那球会收集在这边，可以让你收足球哦。OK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介绍枪的部分呢。枪的部分，你收到的时候，这个瞄准镜是分开的，那就把它装上去。这是一个装饰啊，哦，你不要也没差哦。这个装饰看起来比较完整这样子。啊，它这个上膛方式是属于手拉后拉式的，所以这个要有点力气哦。你可能家里小孩如果太小，可能3岁、4岁可能没那个力量哦，5岁以上比较适合它，因为它比较有那个，它要一点力道往后拉，不然就叫大人帮他们拉。它声音很大声，但是打到是不会痛的哦。那装法就是你可以是装多一点哦，就球往里面直接推进去，塞进去就好，直接塞进去，可以是装多一点哦。好，看一下装多少，我也不太知道哈。第一次开箱，看起来应该是装个12颗，应该装个7颗吧，7颗左右哦。装个6颗好，6颗比较安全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来打哦。就是上膛一下，好，它就上膛，可以打。好，打到它就有一个声音，然后弹要再上一次。看你可以远一点没关系哈，那可以全家一起玩哦，就看谁的那个，因为我现在比较近，所以很容易中。啊，这个就没中了哈。有没有？他为什么要做这个后拉式？就是感觉像那个猎人在上那个散弹枪哦，那种猎枪或散弹枪那种感觉很 man 这样子哦，所以它的用意是这样子。好，再装上去，上膛。所以全家大小可以一起来看谁的分数比较高哦。那当然你也可以去家里如果有买过其他摆的那个空气枪的话，当然也是可以啊。像比如说市面上常见到我们要卖这一款的单卖的哦，就只是说你要确定一下你的子弹大小是不是一样，如果不一样，你就要买它专用的子弹这样子哈。那像这种是用空气挤压的方式，也可以。那你如果想多买枪的话，我们公司也都有可以加购哦。啊，像这用空气挤压的，啊，这看起来比较斯文一点哦。那看起来猎枪感觉比较凶猛一点。好，那事实上都一样，我可以这样打，都可以打猎哦。好，这个不是炸配件哦，我只是说你们有其他的空气枪都可以一起来打这个标靶哦，打这一只猴子。那这个才是它的配件。那如果你觉得子弹不够呢，公司网站都有可以另外加购的那个子弹补充包，你给我一次子弹多一点，就不用那边捡子弹了。好 ，OK， 这就是打嘴猴的一个玩法。